玩过这种神奇的人造雪吗？只要在这种里面，就会结出一朵超美的冰晶雪花。有了这朵冰晶花，这种水以后放进冰箱里冻2个小时，里面就会结出水来。更巧的是，家里还有一瓶水月碱，现在就来试一试这新鲜的 water， 倒进去，给它慢慢吸饱水。够了，这水跟咸也太能喝水了。接下来把它拿进冰箱里做做，尝试看看小花怎么样了。哎，颜色变白了一点哎，找到了挖吧，挖。这里面什么都没有啊，太少了。这样，再多带几瓶回来，走走。行，就给泡热水。这回啊，小盆肯定是不够用了，咱直接来下个步骤说。水全都倒完了，一个看就这么点，这就要成一座小山了。倒多少水啊，香凉凉的，就像在玩真的雪一样。这里回来这么。Moments later. 大哥哥，我回来了。接下来咱们就来揭秘这里面到底有没有神奇小花。有啊，不过这里面的雪怎么是干的呀？好像没吸饱水过，闻不到呀。难道在这边？这里面没有。我的天哪！你玩过这种神奇的人造雪吗？只要在这种里面，就会结出一朵超美的冰晶雪花。有了这朵冰晶花，这种水以后放进冰箱里冻2个小时，里面就会结出水来。更巧的是，家里还有一瓶水月碱，现在就来试一试这新鲜的 water， 倒进去，给它慢慢吸饱水。够了，这水跟咸也太能喝水了。接下来把它拿进冰箱里做做，尝试看看小花怎么样了。哎，颜色变白了一点哎，找到了挖吧，挖。这里面什么都没有啊，太少了。这样，再多带几瓶回来，走走。行，就给泡热水。这回啊，小盆肯定是不够用了，咱直接来下个步骤说。水全都倒完了，一个看就这么点，这就要成一座小山了。倒多少水啊，香凉凉的，就像在玩真的雪一样。这里回来这么。Moments later.